说我的事，现在我也没到如此悲惨的地步啊。唉，好，那需要等等什么？先送whisky 好了。对啊 ，whisky 不是很贵吗？你不是跟那个小气巴拉的周瑜要付钱？我才不会！哎呀，我好像我要打个电话哦，你等我一下。喂，周瑜吗？你找我干嘛？那个鲁肃啊，刚才跟我说吼，你是小气巴拉的周瑜。啊？他说什么？他说我一定要给他鞭刑好，拜拜。下。来了，对啊，我好像听到，好像你跟周瑜告状。没这回事。确定？嗯。对，那你需要什么？我需要20艘战船，好。还有很多稻草人。啊，稻草人。Yes, you're right。我自有办法。那第二天的晚上就在河边约会。哦，好。好，就这样，而且留个 ID 给我吧。ID 扫描一下，我扫描一下，还是你要写一下。打什么？鲁肃的 line。好，我大概知道。好，那有事再扣我。那扫描一下好了，不然我怕待会不见。是这个吗？全班中还是鲁肃？鲁肃。好，有事再扣我。就这样子了，拜拜。好，拜。